来快手已经差不多快2年的时间了，这个也没有给人家发太多东西，然后想给再录点视频给人家推点流量。我知道你们俩现在是比较有流量的，所以说呢拍点答题的视频啊。是这样，我想了一下，就是5分钟5道题，如果都答对，你们的购物车，你现在不要拿手机，你们的购物车我帮你们买其中一样东西。是不是要帮咱买辆车啊？你购物车里有辆车吗？不是购物车吗？你给我滚。咱们马上就计时好吗？谁来答？如果你答的话你就不能说话，好吧？如果你答的话你就不能说话，当然你有一次求助他的机会。好，懂了吗？明白了。5分钟。你先来，你先答，你先试试水，我求助你。你先答，你先来。到底谁来？他先来。他师哥。好，师哥先来啊。计时开始，第一道题。11×15=多少？11×15，一道都是一到六年级的题，非常简单。11×15等于是11×3×5，等于多少？时间有限。11×3=155。好，答对。第二道题。字典里面，这个字典新华字典，随便翻一页，从中找一个字，说出4个关于它的成语。好。跟他有关系的成语啊，我能再翻一页吗？就翻一页，快啊！你还不如刚才那一页呢。我求助你，帮我翻一页，可以吗？啊，那一次你求助机会就用了啊！好，快，时间有限。少。上，你求助我了。我知道你是上。哦，上，上。好，关于每个成语都要有上这个字。好，上，上天入地一个。上山热水好不好？俩。上刀山下火海，啊，仨。上山下乡，不行。上午精神，可以吗？不行。上来下去，算成语是吗？不行。上什么？谐音可以。可以。赏花赏月。可以，赏花赏月。不是。行，算你过了，你不能再说话了啊！哦，求助机会已经用了啊！第三道题，好，我一天抽10颗烟，于老师一天抽50颗烟，好，10年以后我抽的比于老师多，为什么？能说吗？可以啊。是不是于老师抽烟太多？怎么了？是不是？于老师抽烟抽的太多了，后来他没法抽烟。对呀，你说出来不完了吗？答对啊，真是。几道？3道题了啊。3道了。还有一道。制造日期和有效日期同一天的是彩票。不是，有的买完彩票第二天还能兑奖。哦。第二天才开奖。对，可以答不上来吗？那就机会买不了东西了。对，你给我清4/3。不行，出产日期跟保质日期同一天。还有2分钟。报纸。哎，漂亮，对吗？对。哦。来啊，那下一个题。现抽是吧？没想到你答你。3个偏旁部首，1、2、3，3个偏旁部首组成一个字啊。好，你自己答。你能写清楚点吗？
丑啊，广啊，这个啊，这广啊，你把它放一块不得了吗？啊，你答题啊，答对了啊，还剩了50秒。取消了啊。嗯。你购物车里比较贵的是什么？购物车里比较贵的，没舍得买的，我来帮你买。说实话，没舍得买的，我都没看过。啊？你现在拿手机看一眼。我看一眼购物车里。你怎么购物车里变骚了？啊，现来啊，不行！这能给我进账吗？怎么能一直有钱？这什么？不是我要看你的购物车。购物车，我购物车啥也没有。这购物车这有点32.9。下水道地漏，疏通，海绵拖把，算了，师傅。婴儿湿纸巾，这我自己来吧。我自己来吧，不需要是吗？我自己来吧，我自己来。好，那结束，好吧？因为我觉得这些没必要浪费这个机会。什么叫没必要浪费这个机会？就是今天这个。是我能想一会儿吗？先问他问题，我考虑一下，可以吗？因为我购物车里一直没有特别贵的东西。行，我考虑一下。行，嗯，我一定帮你买。好，就这样。来，今天这期就这样。